She got enough, no, they know well. Matu body, yeah. Shut it. Nobody, well, now, do that.你看吼，你要讲哦，那就管啦，啊，变个就管啦，你懂？哦，这就是我讲的迄个九份二山啦，国家的地动纪念的所在。来看卖啊咧，来，我晓得我遮小插一个九份二山有无？九份二山二山国家地动纪念地。嘿，哦，这值得纪念的一个所在就对了。哦，来，到位到。 OK 哦，到位啊，到位啊。来，咱大家先看下，来。你当初你会记得讲92的时阵啊？哦，民国是几年1999年， 88年。哦，88年，我迄当初当初，阮囝都出世呢。嘿，我19岁，你19岁吗？我迄年19岁，你是19岁？我看起来无成呀。我迄年34岁，应该是半暝啊，差不多点外吧，哦，差不多，是不是？差不多你。当初我咧拍电动诶，哦，我还未困啊。一直咧，惊一个啦。哦，随便拼落下骹，但是袂有啊。啊，系啊，因为太厉害了。贵我就是讲我咧跳舞安尼啦。哦，即摆讲起来是轻松，但是迄当阵是惊到要死。有够恐怖的。嘿啦，看卖啊咧，来，我带你来看。这间，哎，有看到无？主张哦，嘿，你看卖啊就知。真的哦。来看。无来看卖啊。看卖啊咧，大自然吼，看偌恐怖。哎，这边我伫电视上有看过呢。看过吼。哎，唔对呢，台哥，我即摆已我请你看经开始感觉我迄个主张已经唔对啊。小看哦，嘿开始来小看哦，开始行，小可行好势哦。哎，唔对呢，这间厝内规个拢来起安尼啊，起一边安尼。足奇怪吼。我即摆有一个想要吐的感觉呢。对啊，一车酸，哎，吃酸啊！想要安尼，就是因为讲伊是自然的安尼。就是香醇的感觉，是不是？有哦，真正有哦的。但是你要看哦，你安尼爬行起哩吼，安尼无要紧，哎，台哥，安尼无要紧，你即摆就参像一个人的呢安那，Michael Jackson，不是45度角样伫咧遮。对无？嘿，你念的入去就是安尼，来，噔噔，我带你入去行，你正行好哦。这边就更加严小等重。哦，迄入去上严重了，来，行好，来行一只，你会想要吐的，哦，我即摆就想要吐的。安尼，但是这是自然，伊原本是病的，原本病的，因为地动所以规晓起来啊，规拢晓起来呢。嘿啊，你看有这大自然有偌可怕，这就是要提醒咱所有朋友吼，就是讲平常时好的时阵，就要去想迄个无好的时阵，嘿啦迄，个叫做居安思危啊。是啦，这有影就是安尼，会想袂到讲，以前我19岁迄当阵的大地动吼，造成了咱即个虽然是一个灾难的所在，毋过吼煞变做是一个景点，啊嘛，互人会当看到大自然的力量安尼啦。是啊，想袂到啦，这我那是想袂到，是啊啊，我其他的所在我搁揣来，毋对，安怎大哥你可能无听详细呢，我上大声甲你讲的啊嗯。来到南投，我一个朋友吼哦，啊就是一对即个子弟啊，吼，啊迄个做小弟的，原本因拢伫咧外地咧做工课，哦啊即马等去故乡，我有开始咧讲，遮第一就做工课啊，咧种迄个水果，迄个百香果。哦，百香果我知影，嘿对啦，甲你客者，你敢知影迄个百香果大家安怎讲？你我怎毋知？我讲，我甲你问者，嗯，托马托咱
咱的台语要安怎讲？啊，tomato 就 tomato，是不是甘仔米？哦，干妈米还是，tomato，还是叫做臭鸡啊？哦，臭鸡啊，对不对对对对是不是安尼对对对对啊，对。我算唔知，百香果我算唔知的。但是我即摆咧问你百香果，你还袂讲啊？我敢无讲，我拄好讲甘仔米，甲迄个臭鸡啊，臭鸡啊迄两个叫番茄。迄番茄，咱一般是拢安尼讲啊。我来讲百香果，我若直翻叫做百香果，安尼就唔对啊。对，安尼就唔一对，定有一个讲法的。一定有一个讲法啊，。你讲法你就来考我。你是唔是？是咩你是唔是唔知？这毋是讲唔知啦，一般是啊吼，汉字咧讲百香果的代志。对，无你敢会晓讲？阮老母甲我讲。嘿，恁老母讲的吗？百香果用刀啊，甲切开有无？一半一半，一半一半。啊，较早无迄个百香果这个物件嘛，无啊看起来袂算敢若时钟共款，所以叫做时钟果嘛。啊对啦，嘿时间果啊，啦。啊，还有另外一个迄个日本迄个时钟啊，陶器，实际，啊，这个是叫做时计果。啊，这有道理哦。对，时计果。时间果，时计果，咱台湾人真够想呢。对啊，这个是真特殊的这个名词呢。对啦，所以你是头拄唔知。我唔是讲唔知，你即摆讲落我就知。哦所以讲你无讲我唔知，你讲落我就念伊就知。好啦，嘿。啊，无我先带你来，我知迄间，迄间你讲迄个要食鸡果嘛？对。我先带你来一间食另外一项物件，行。请伫对，对请你边来行。来啦，食啥啦？我即摆来带你来看战报点，就是9日的地动的爆发的迄个点哦，就是迄对迄个点出来的，开始的，就是为遐开始的。看会到哦。看会到，你看哦，你连面看一个，你要惊一个，我袂迄边，足惊的。迄边嘛是起一边吗？起不那边，你要看哦，这石头安尼哦，嘿，本来咧下骹规拢浮起来了。浮起来，这有影迄边有一间厝是规个拢倒的啊，倒的呢。倒的。写就是9日一个这个爆发点，其实吼，迄间厝迄个铁本来皮厝就是伫遐，本来是伫遐，真啊假？规个走山走来遮，用走的走来遮。我较早听人咧讲走山真正山会走呢。系啊，遮本来是一座山，你讲规个放落放水，即马变到安尼。啊？为什么迄个铁厝无爱甲迄个轻度？这就讲是一方面就是一个纪念啦，啊，记咧讲这个灾难，这个灾难啊，这个所在安尼啦。啊，颠倒吼，你若讲足奇怪，颠倒变做一个景点。这大自然就是安尼啊，有当时啊足无情的，但是你若讲过啊嘛是，就是安人嘛是爱过生活，敢毋是？袂使讲一直咧安尼忧愁甲面安尼嘛唔对啊。对啦。对无？所以讲啊，边仔的迄个厝主无，拄啊好卖迄豆干最好食。我头拄毋是讲是结果，啊，你即摆带我来食豆干，我先带来食豆干，你要知影伊的历史是安怎？伊的豆干，好无？哦，这厝拢是迄个插头做的呢。拢插头做的啊。哦，你这芳寿啊？你看了无？芳寿啊？你看这芳寿。这真正芳寿呢？这好头芳的啊。啊，那会叫这么贵？猪头家你好。你好。啊，真久无来遮啦，可能猪头家已经袂记啊。哦，我差不多4、5年前捌来过。主持人是替你哦。啊，是。少年时代啊，少年迄几53。你迄个时阵已经50几岁啊。嘿。迄当初是2000年的时阵，台湾还有省的时阵，还未会省。哇！你甲看，迄当时啊，迄个规个山拢规片拢放落来。我拄仔讲的对毋对？迄边迄个爆发点就是规。爆发点毋是，有关爆发点，这个范围300-400公尺，这个范围就是地动9日地动头一起升的时阵，摇一个开始崩掉的时阵，就一只。伫遮嘛，一只，这300-400公尺这个范围就是。拢是。嘿，这就是。啊，迄间厝我讲的是毋是走山走来呀？嘿，迄我原地的仓库。你甲看，迄是伊的仓库，主持人是的仓库，好你甲知。差不多走几啊公尺，几啊百公尺。400走公尺。 400公尺。你捌看过一间厝吼？是参加运动会无？走400。400公尺就大人的呢。系啊，咱即摆讲起来是想要笑，但是迄当初是惊到要死。是啦，迄当初恐怖的400公尺咧。你对？伫厝内底啊？你厝内底？我伫厝内底啊。啊，你困啊？哟，迄工你咧困啊？拄去困车5分钟。啊，困一下5分钟，还未困落面啦。还未困落面啦。嘿。原本的厝是安尼。原本安尼。啊，落尾变安尼。变安尼。啊，你就撞出来安尼哦。哪有机会？
蹦咧下骹才叫人救出来。你蹦到规个拢到下骹才救出来。我叫蹦才400几公尺嘞。哇，阿弥陀佛，那真正有影。啊，你等偌久才来救，才有人来救？甲天光8、9点啊吧。真恐怖的呢。啊，这个所在，比如讲这间店，岸边啊，恁在起的，这拢恁家己的安尼。原底这前后拢我的土地啊。拢恁的。了后做工料大，才1年左右，啊才搭一间，从这材料捡起来搭一间。这间的茶，佫是你原本的厝，第3年珠宝局才来征收。哦。啊，歹势我甲你借问者吼，啊，为什么钓遮尔济迄个螃蟹？伊钓这螃蟹越油，那地当来是越油啊。哦，会甲你警示啦。啊，你有感觉到有地当来啊？伊敢若是一个警示的电火安尼啦。你若看到伊开始咧摇的时阵，你紧来走安尼。啊无咱安尼啦，先食一个。先食。啊，再慢慢仔讲者。好。这历史哦。对，食豆干，食豆干。食。啊，原本就李进前，朱大哥，你是咧做啥？我建筑的，起厝的。哦，起厝。你像青社会拢嘛我起的。对，青协屋嘛，你起的。就是头拄你讲迄个磁场屋，迄间是你起的哦。我头拄有去呢。对啊，你原本起间是要做啥物用途？青社迄阮大兄叫我起的嘿。哦。本来这下骹是一个山坡，唔对嘛吼。这拢田。拢田。这拢田。是哦。哦，谢谢，来。这完了，你落尾你家发明的。迄阵做人会捌食过，啊了后跩我发明过安尼啦。因为地当了，才着放甲米毛，放甲安尼毕了的时候，我着跩呢豆干甲破平安尼搞物件。迄阵这山拢放甲毕了的啊。这豆干的酱吼袂歹呢，伊佫有加一寡醋。好食。它有样酸味的感觉。好食，我给你挂保证。OK。哦。谢谢啦。真的。谢谢啦。咱所有的朋友你若讲来遮吼，一定爱食这。对。啊，我点一个迄个竹笋汤，竹笋恁家己去做的吗？嘿，拢家己做，咱遮现做的。现做的。嘿。怎么拢家来呢？较新鲜啦。因为咱山顶出来爱食咱山顶的物件，人较爱啦。啊，做这生意话，咱做了袂歹，因咧迄个鱼啊，该生的呢。嘿，拢家己做的，这叫做红花梅啦。哦，啊，这是同款的。以前才足济，啊，都放山放了，放剩2、3户人有尔。少啊啦。少啊啦吼。少啊。这梅啊，愈来愈少啊。我讲，这若日本人拢会放钱嘛在饭的面顶有无？这原来会放的，甘甜啊，佫酸酸啊，酸的感觉。来看到这个相片吼，啊，这种嘛真怀念的。系啊，恁遮佫有真侪政府的官员拢会来呢，吼。这拢是来甲恁关心的啦。来甲恁关心。伊当初那总统嘛有来呢。有啊。李登辉总统嘛有来。何是做这个？哦，这个珍宝店啊，这个不法的所在。啊，那个卢秀莲副总统嘛有来。哦。还王金平啦。迄当初嘛少年的。哎。我上感谢就是这媒体吼，给我足济鼓励甲帮忙。安尼。真侪来帮忙啊，互我安尼股口迄意气吼，搁安尼爬起来安尼。所以我无离开遮安尼。继续点这咧做咧。啊，这加减做生意，啊嘛，加在咱媒体，尤其是咱公司呢，一直拢来咱关心嘛呢。公司来几遍啊？足济遍啊。安尼哦。足济遍。伊即马是足。应该算讲真坚强、真乐观啊啦吼，因为他拄仔私底下就问讲啊，原来3个囡仔剩一个，啊，遮尔悲伤的代志对无？但是伊即马嘛是，逐工拢足艰辛，甲好的物件甲做出来，啊，照顾咱遮的游客。是啊。谢谢哦，谢谢哦，来去哦，拜拜拜拜拜拜，朱大哥拜拜，朱大哥拜拜，祝福你哦。听完你的故事，我感觉
真正台哥你带我来遮是对的，是不是？我感受到迄个人生的道理。对啊，这有影啦，有当时啊吼，人生哦，你要无灾无难哦，你要哪一帆风顺，对，好无？你要平安快乐，还有较简单的代志。真的，迄毋是运动的，迄毋是诶，无遐讲简单啦，那真正的。平安健康是大家拢咧求的，但迄毋是正常的，迄毋是讲着运动一定爱有的。所以讲啊，你若讲为非三者，你着讲在世外讲，是毋是安尼？夜头三笑有电影。嘿啦，就是安尼。我讲，对来，这间才好食的，我讲哦。来南投玻璃就爱食素食，这我嘛是头一摆听到呢。我讲，因为南投人吼，算讲这个一年当中，若是做酒的时阵啊，规个玻璃的人拢食菜。哦，做酒是拢是安尼。啊，做酒是100年才拄一届呢。无一定哦，可能7、80年、60年一届子。当年做酒嘛。当年，诶，生意好啊。哦。免讲嘛爱诚信。啊对啦。是毋是安尼？我叫一下素食的，迄个啥物？迄个冬龟汤啦。哦，冬龟汤哦。叫一下炒面啦。哦。边就叫一下红豆饼安尼啦。大伦老师，哎，喂，台哥，阿玲那你家阿边，哇，见到我，哇，你好，我是少年哇，哇，来，哇，你讲华语啊，文奏会，开始这是 Multiverse，我跟你讲，你叫做多元宇宙啊，多元宇宙嘛，还是多重宇宙拢会用你啦，哎，啊你看变去出的，阮来食这个素食的呢。唔是啦，这因吼，伫咧目前为止是台湾非常厉害的嘻哈团体，啊，尤其是咱这个玻璃在地，因是就是出身伫咧玻璃，啊，所以因咧写的歌咧有真侪拢甲玻璃有关系。啊，恁哪伫遮？这是阮朋友开的素食的迄个。都恁朋友开哦，这间，这个朋友应该不，啊不，这啊，来，你讲啥？多元宇宙哟，多重的 Multiverse， 对，阿平，张立东，许富凯，无啦，大麦，阿华，啊，你开始熟悉？哎，我进前吼，因为我每一年我拢会去参与着真侪迄个音乐季嘛，哦，就讲是啥物大港开唱啦、浪人季啦、浮现季啦，我拢会去看，因拢伫咧台顶个。大咖是我尔查某囡仔拢出小讲的，无影来啦。今天啊，家己是少年杀手安尼啦。恁是在地乐团就对啊。对啊，对，国下同学啊，国中开始也是。恁两个国校啊啦，阮三个是国中，国中开始。对，国中是啥？国中的，拢开始就算讲工艺呢，啊，做位生意业。对。我看恁刚才在面试呢吼。哦。有影？你敢才一个主管呢？因为我对这少年的音乐吼，我青分，嘿，较唔知影。哦。所以讲你拄仔讲拄着，像我较叫袂出名，歹势。因为我即摆唱甲抓袂牢，是咩？哦，因为即马算讲是分众化的时代嘛，所以就你有咧听嘻哈音乐吼，大家拢知影因，尤其啊因的歌曲内面吼，有一首歌叫做吼。普洱水，对，玻璃水。啊，你说讲过，我知影普洱水是迄个槟榔档拢有咧卖。对，冰的来拢冰的，加油！哎，无咱先，这间是恁同学开的嘛？哎，阮同学开。啊，无叫一下啥物较好食？因为我本来要出来这间食迄个素食，食炒面，食炒面普罗的，炒面啊，冬龟汤啦，哎对。啊个啥？啊有百香果无？百香果这可能无卖哦。想袂到讲会拄着恁呢，
哦，啊，你是即摆是拄啊是乐团练习练了，才来遮休困啊，是安怎？我们平常时啊拢伫遮啊，平常时拢伫遮，无聊是无聊的呀。无聊就遮食菜。因为开讲者，抬杠嘿。哎呀，因为即摆吼中部的乐团呢，基本上若是要表演的话，咱是拢以台中是主要的地点。哟，啊，就是拜六礼拜可能有闲的时阵会转来啦，应该是看一下爸爸妈妈。我来先吹一下。来嘛。啊，就要加这个咸的哦。嘿嘿嘿。慢。啊，你莫讲讲，诶啊，大人会讲，因的歌即摆足唱的。对啊，有缘做伙，有缘做伙。有缘无缘。哎，对，一开始的时阵，流量到淡水。因迄个 MV 还有请李炳辉来拍的吼。哟，有咱台北的演唱会有请伊来。哟，啊你唱一两句来乒乓者。 5、6、7、8。有缘做伙，烧酒甲啉一杯。有缘做伙，烧酒甲啉一杯。喝大啦！路边的野花别乱撒，三杯少些让我想起家，想起鸭蛋我姜母鸭，下一站要去18，最后一站肯定要来杯香缇挂咖啡的咖。我是玻璃囝，从小看书妈妈手营养，炸鸡班老板可惜呀，但炸鸡的收了可惜呀。我想要玻璃，想要玻璃大，想要看10年后老能够炸出几粒。很厉害，足厉害呢。对，随花呢，随来呢。对啊，特别是咱好香呢。我食者。啊，恁南投人敢真正拢无你敢拢食菜，食菜人比例真悬哦。应该是讲差不多，甲外口差不多，啊，毋过阮有迄个一个传统，一个传统。我讲做少迄种。对，12年一届，12年一届12年，我跟你讲12个月就一届啊。 12当啊，12当一届。啊，伊是做着诶，玻璃人拢爱食菜。规部你拢食菜嘛？连迄麦当劳拢无卖迄麦克松牛堡拢无，拢无。加薯条、加薯条、薯饼安尼，可啊，能几工安尼？差不多一礼拜啊。一礼拜5天。哇！啊，若讲你行啊路路人拢卖肉卖鱼的，迄搭要安怎？迄无多。等5天以后，5天以后就摆到镇宝遐。哎，迄阵就放暑假。哎呀，炸鸡的。啊，咱来问下头家来啦。好嘅。所以啊，你讲做招12当一届嘛，对无？啊，伊当阵啊5天至7天，规条规路的拢是干那你一间咧卖素食尔。无啦，嘛有北京素食的，啊，北京素食生意拢做好的，拢做好，嘿啊，因为卖错的卖菜嘛，拢无卖错的，拢无7-Eleven啊，麦当劳拢无，拢关起来，拢开有开啊拢无吧，有薯条呢，无肉啦。嘿，算讲是大家约好的吗？我主持人安尼，到即摆拢是安尼，拢是安尼，嘿，12年一届，啊，佫有过3年，佫有一个细做酒，嘛是爱食菜，大招甲细招啦。大招甲细招啦。对。所以恁食素食食了，因这种造型吼，食素食敢若是跳痛。就跳痛的哦。但是你若讲有一个 hip hop 迄款嘻哈的即款的乐团吼，因都是 vegetarian。因都是食菜，我感觉足酷的，你知影意思？恁写一条素食的歌啊，推广素食嘛做功德，对嘛是好啊。这条歌就叫做素素教，嘛袂歹。素素教啦，迄个啊，教义的迄个教啊。我无讲素教，素教。你怎么是个倒位去？素教，一定会教。遮就是一个种迄个香菇的所在，吼。啊，若讲到玻璃吼，种香菇非常的出名。毋对呢，太哥。啊，但是咱迄个为什么要来看香菇，啊，毋是要去看迄个时钟果？对啊，我知。
定爱去。嘿啊，这免讲嘛，是爱去啊，但是咱爱算免带一个盘手去。盘手有啊，盘手我这边都已经传好势，我凤梨酥对啊，凤梨酥我已经传好啊。我知啦，啊买一个香菇，因为香菇是这特产啦，啊，玻璃的特产，我专工来这呢。啊，所以先看香菇，看香菇。啊买一个单路是香菇，啊，佮加一个凤梨酥互因安尼。哇，你嘛真正太客气了。好礼啦，做人都爱好礼，我唔知。好啦好啦，对啊。看香菇，我佮惊讲我迄个时钟果要生菇啊咧。买啦，明仔去再看嘛会使啦。好啦，我跟你讲，看去，这个叫王老板啦。大家好，对，你好，王老板嘛，哈。嘿，对，对。哦，黄老板你好，大练嘞。哦，你唱一条歌变身啦，変身。啊好啊，看伊个表情就知影伊唔知啦。安尼是加介绍，你就红。哦，安尼哦，加介绍就。嘿啦，听讲这个香菇，恁这间店的遮真出名，算袂歹，啊，环境好啦。环境好。哦，啊，不过你这片偌大片的，有够快呢。哦，拢是啦。这会当泡白米呢？会使哦，咱泡白米呢？差不多啦。啊，这炒偌大？这所在？这炒2分外地。2分外地。啊，咱这太空包差不多有咱放到14万粒。 14万粒，咱拢讲一蕊香菇、2蕊香菇，你讲一粒香菇、两粒香菇安尼哦。阮一般咧收拢算钱，算钱，啊无讲收了收钱的意思嘛，是安尼。阮无法度去算伊几粒、生几粒安尼啦，因为有的大粒，有的小粒。对啦。你这是称重的哦，称重的，一钱偌济安尼哦。一钱偌济啦，算钱。啊，毋着金才算钱的呢。金算钱，啊，佮有迄个中药汉药材嘛，有嘛算钱的。嘿，哇，这金呢，哦，这啊有当时佫做大，佫做淡的，嘛无一定安尼。像这青的，这青的对无？这个青的，现就这拢青的。这青的若要塑成大的，差不多会揪偌济水起？差不多10公斤，烘做1公斤。啊，烘过我遮有吗？有烘过？烘过有。哦。啊，这是烘过啦。这个是咱烘过。哦，烘过。厉害呢。哦，这就是这类烘起来差不多就变安尼。哦。伊会小可揪一下。这菇敢有迄个算品质无共安尼，还是安怎？品种即摆真济啦，啊讲可能讲袂了。啊，我这边我咧栽培就是秋天有秋天的品种，像这个品种就是秋天的。秋菇。啊，热天就是有热天的品种。因为嘿，啊冬菇安尼，对无？啊是因为伊会当生的，伊的温度无共款。哦。有的人会较惊寒，有人较惊热呢。安尼哦。安尼，阮像我们若是要种香菇要送人，是要送这，还是要送这？送大的送礼较济，啊，这青的就是咱现煮现食，因为这甲无来放，会当放超1礼拜。哦。啊，这两个煮起来，这味无共。无完全无共。哦。啊，送就要送这款的啦。我来教恁安怎焖啦。啊，家己焖的可能会当去食会足加分的。好。来，你手互我。你我食你面顶啦。啊，你安位边仔甲扳落，往你迄边安尼甲拗落，拗落。头家啊，你安尼，无紧，一粒塞个涂骹。无紧，这 OK。安尼个叫做咱咧焖香菇咧。咱焖香菇，这无紧啦，这个月发的，这个月发。这差不多1个月过个。伊这个发了后届差不多1个月时间。1个月。那做回来。1个月。嘿，休1个月。发的。哦，安尼哦。好呢。啊，外口这有小可毛毛，这个香菇绒毛。绒毛。果那葡萄有够青，有一定果粉。这就是有啊，这拢有啊，这嘛有啊，这拢有啊，这 OK 啊。所以其实品种拢是共款的，啊，只是讲大蕊、小蕊安尼。嘿，有诶热，这虽然小蕊，这我那有啊哦。伊嘛个会大，伊个会大。个会大哦。哦。拄开始是安尼，细粒子安尼有无？我知。啊，尾也个安尼。安尼啊啦。啊，尾也个安尼。了解。啊，咱香菇要好食，经迄甲大蕊甲厚肉。较厚肉。嘿，越好愈厚伊的口感愈 Q 安尼。这个好啊，我来焖看卖啊。这个 OK 啦。安尼甲焖过就好啊。边仔甲拗落，拗落好啊，莫甲客气。哦。伊真正足水的呢。安尼啦。这个吼香菇的俗语，你有听过无？有一句俗语叫做吼，迄卜仔出世真好咯。真好咯。吼，啊，这个叫做幼茶吼，捌蛋就生香菇啦。哦，幼茶捌蛋，嘿，幼茶，这有道理。对，有道理。啊，所以这应该是茶吧？对，真正是茶。你讲的迄早期有无？早期大家咧种香菇拢
椴木嘛，椴木，甲扯一支树啊，甲扯好一段，差不多半个人悬安尼，要一个人悬安尼。对。啊，即摆就是咱一寡设备咧进步，佮甲规支的茶芳做茶壶。啊，像你看这太空包内底，95%内底拢茶壶，袂当拍做粉，伊个无度喘气。是。嘛是爱有一寡颗粒安尼，是粒粒安尼。啊，内面就抗芳也会当发出来呢。为什么会庆烟啊？哦，无简单，你拄好天时地利人和拄着。那样呢？啊，这个是伊香菇的包子，佮像迄蒲公英共款有无？伊要甲伊的后一代落去生有无？就是爱乘风加风对咧行呢，这种难得的画面。这个烟是对倒位冲出来的？伊下骹，伊下边，佮甲你脱落会落落来。哦，所以这对咧飘安尼。这不是温度，这是伊的包子。嘿，这包子在飘啊？对，包子这不是温度呢。啊，唔就飘落到底又搁发啦？袂啦，原理是安尼啦，啊，问题伊袂安尼发，伊嘛是爱有一寡伊的菌。嘿，哦，这也无够力啦。哦，头一摆看到香菇发炉，香菇发炉，系啊，这真侪人拢会看到，这拢会问，啊，安尼拄好安尼看到。系啊，香菇发炉咯。这个是咱加落的香菇头，我来教互恁。哦，因为咱做买修剪了较水的安尼。咱伫外口看到的啦，对，咱有分两种，一个是青的，加大的，加的长度无共款。哦，咱青的差不多加呢，迄卖啊，嘿，才卖。啊，咱这加落来，这会当做香料，啊，嘛会当去若较长的，伊就当去做肉干，做肉干，素食的肉干。哦，咧加工。素肉干啦，了解，食袂说咱牛肉干有无？咱若大有无？咱个加较底咧。哦，了解，你即摆是介绍知影啦，互你了解讲，咱即摆市面。啊，但是我这买安尼讲是减一层。袂啦，这留你，伊加好了会包互你。我有当时嘛会计较者，你知影意思？啊，你是本身是学即个食物系，还是讲你农业经济系，还是你是啥物系？阮无关系，无关系哦，甲这拢完全无，甲香菇无关系哦。无关系。啊，你无念书你是创啥？我算厝邻第2代啦。就是爸爸就是做种香菇的啦。对。啊，你毕业了后，出家了后，你就是外口咧食。嘿，拢伫食头路，伫台中做中科安尼。中科袂歹啊。你是迄个工程师呢？工程师很好呢。啊，行转来行这，所以讲无关系咩？啊，你好啊，工程师无做，你转来做这，啊，都做了。你是嘛？你是为什么？想无你 AI 呢？你是做 AI 嘛？还是做？无啦，我一般迄半导体的工程师。半导体呢？半导体台积电你啊！你无菜。系啊！啊，你就放弃讲，迄个薪水较悬，啊，就放弃。啊，转来甲厝邻斗3工。啊，恁兜几个兄弟？阮兜3个。3个，拢转来吗？无，敢我交阮姊后转来，大家做伙种安尼。安尼到。啊，你即摆工程师转做即个种香菇，你会感觉后悔袂？袂啦，袂吼。转来收获真侪啦，无共款的，无共款的。会当陪厝邻的人嘛真好。安尼。哟，嘿，对。哦，我甲叶阿伦啊，又伫遮，听讲伫即个路口啊。这是毋是？哎，阿伦，这你车嘛？安怎行？啊，安怎行？我带你行好无？是吗？对啊。行，对我行。好，我带你行哦。行。无你先来。
伊做成一个名称是啥物人？我袂记。有吼，有参像。做成一个港星嘞，我会讲会记是港星，对，是不是？对。阿伦吗？大哥，阿伦你好。你好，行啦。阿妈，咱对我食饭。食饭啊！嘿啊，食饭啦，嘿啦。哎，我感觉你做成，有人讲你做成余文乐的无？无，敢无？无，港星啦，港星脸啦，无啦，你缘投你唔知？你唔敢嫌啦，你若我散一撮啊，余文乐，余文乐，怎拖去拍片？啊，若是我较大口淡薄啊，余伟文，余伟文安尼吗？喂，别人较大口，咱较无余伟文。无啦，这，你叫这单罗，哦，他好，嘿，这往来说来，哦，谢谢。开始起来就食饭啊你，嘿啦，起来就甲恁交了，别啦，食几工的啦，叫跟他加，哎，你好，你吧，你爸爸吗？对，哦，嘛是引导呢，哇，爸爸嘛是引导呢，哇，哦，你大明星，那没有，谢谢，谢谢。吼，还一个来兄啊，人拢办甲遮粗糙。我跟你讲，你就应该爱提早来对无？有。啊，如果一届拖过一届，延前过一届安尼啦。要使我长途爱来。对嘛？阿伦，感谢呢。没啦。伊叫大伦的，恁伦敢拢共字？刚是伦啊。啊，恁哦，伊是阿伦。阿伦啊，啊，你大伦啦。因为我大伦嘛。啊，这爸爸。对，阮爸爸。蔡爸爸。爸爸你好。爸爸你好。啊，就是今仔日安尼哦，办甲遮粗糙，哇，我都唔知为倒一项开始食到，这就是即摆讲的讲法，应该是霸庸果啊。以前讲的是叫啥？以前是讲是叫果，是假果才对啦。是假果，实际果，唔是时间果啦。哦，为什么这无头是时间啊？为什么叫时间果？因为这百香果哦，也有人讲哦，这实际果，伊是看这个花蕊。看花蕊哦，百香果有花蕊哦，伊的花较像是。啊，有图通好看无？你平时图看卖啊咧？安尼有上无？12点、8点跟4点。哦，原来是因为花蕊哦。安尼啊，我就讲嘛，就花蕊嘛。你若无讲，我真唔知呢。哦，3点秒针拢有呢，3点拢有呢。所以唔是果子啦。乌白泉，你我就是讲你外搞。不紧啦，迄有当阵野柳底牌嘛是底唔对呀。拜唔对啊！拜唔对。好啦，安尼会使啊。啊，咱先知影讲是假果是安尼来，无不如咱就开始食。啊，听讲你是做本来是做中破师。对，我顶下是做厨房的，你煮菜的师傅。哦，师傅。嘿。所以今日这道是我煮的，你煮的。今日是你煮的啊？真的。来，开始，两个迄个小朋友应该拢，恁开始邀恁先，恁食大先开始。哎，这是太太。对，我某。哦，水某安尼。因为伊会晓煮，所以你介意安尼啊？是这个意思吗？也不是，嘛是啦。啊是因为伊生出做成余文乐。那时候长得像彭于晏。哦，彭于晏，彭于晏不行啊！你像彭于晏加余文乐，彭于乐好啊！食饭，大家拢邀啊！来，就一个5百啦。5百来食。啊，你是做中破西啊？姐姐嘛是做中破西吗？毋是，阮姐姐学设计。哦，设计过哟。毋是啦，毋是设计过啦。这个厝啊，哦，做装潢吗？你是平面设计哦，像摄影啊这些。啊，即摆原来我咧设计嘛，还是讲，即摆咧厝会斗3工安尼。就是做品牌的，就是从头到尾的 CI 设计安尼。像翕相啊，甲爸爸妈妈，啊个小弟迄最辛苦的过程，甲翕落。阮是上伫家己的 IG 跟 IG 啦，还是我们的粉丝专业。哦。啊，原本这个百香果这个鸡子园就是你家一个人咧做尔。我和阮太太。恁两个来做啊？迄当阵啊，查某囝拢无做。迄阵拢较细汉咧。就细汉啊。迄阵那个。跟你差不多。
比因较细咧啦。你我是又开始在做啊？系啊。哦，我就开始坐来遮，就是算种济啊，是结果就开始种啊，就对了。我当兵退伍之后，我就在家里做农嘛，很刚好啦，那时候刚好是我们这边这个区域，想讲要来种这，有兴趣猛种结果都一个看一个嘛。我就看你种都袂歹，明年我嘛来种。哦，即恁的迄个结果的甜度甲伊的酸度是比咧拄啊好呢？因为有的是伤甜，有的是无迄个。嘿啦，所以就酸芳迄个开味。个人的迄个口感无共啦，个人的喜好啦。有的人伊爱食带一点仔酸的，有的人是足爱食足酸的，有的人一滴酸。来，拢无来，我推一条看卖啊！真正好食呢。迄白香果真正有一个特殊的风味。我爱食酸甜酸甜，但是甜袂使伤多。譬如讲，伊若讲%来讲，譬如讲酸占差不多80%。哦，20%。酸占80%。哇！你较敢食酸？我食酸。若果阮家己咧食，感觉伤酸，阮在伙阮就关起来就不爱买。这头几趴？这酸头几趴？我感觉差不多30包，60、40。伊当初就是讲，爸爸比如讲做这事业做遮久对无？对。啊，你是当时想讲，无我啊，厝内面这事业咧，我来。对啊，你总铺师做了好势好势呢。啥？你是落尾转来还是安那？我是迄当阵伫你做厨房、你煮菜时阵，迄当阵还未娶某，是因为娶某生囝落啊，我就决定甲我厨房的工课辞掉。哦，安尼哦。上当初我还未转来，真正是阮姐，伊本来是伊迄当阵还未嫁嘛，伊就先伫阮兜，算家己有咧做设计，看了阮爸爸伊的百香果，拢到市场啦，是毋是有当时介绍足俗的，阮这就毋甘，规气咱看当家自产自销袂安尼。对，阮这算伊就开始。往设计这方面，就开始甲家己的厝的百香果，甲上架伫网络，等于人客一直甲阮买安尼，就直头一直做起来安尼，等于我有一天我转来啊，拄阮姐姐甲伊头前铺的路，拢放互我。哦，是安尼哦，所以拢真好咧，对啊，所以即马原来是继续咧做设计就对啊。经营大木农田。哦，因为其实那时现在叫做大把的农场啦，对，大把农场。所以周边的产品应该是不离啊多吼，有啥物？因为其实那时候起心动念很单纯，就是想要把新鲜的百香果卖给消费者，可是会遇到一个问题是，新鲜百香果它只有几天的效期，所以我们才开发出来像百香果酱、百香果乳酪蛋糕。对，就是这样。这个鸡卵糕，这嘛是你做的吗？对。哦，哎呦，有卖，ですか？哦，我讲，这日本伤远啊啦！这日本若是观光客来个台湾时阵哦，可能我一台米西亚个德国大赛呢。这真正足好食的呢。伊就是搁配合这个酸酸安尼，有好食啊，食着较袂胃啦。哦，这有好食。但是你若讲，比讲家己啊吼，两个人甲老爸做伙拍拼啊，对，吼，会平时也会为着什么意见的冤家啊，就是。系啊，应该会。绝对加减拢有一寡小问题啦。比如讲，因为阮爸爸伊定啊，伊咧做的方式，即摆是毋是我等来接？对啊。有当时啊，不管例如咱这条电要安怎扣，还是一芳，要整几丛，要整2丛，还是要整3丛，因的观念同我观念又搁无共。所以一开始有当时啊，嘛无欢喜啊。对啊，嘛是会啊。落尾是听啥的？要听爸爸。拄头啊，我无想要听啦。对，拄头我就先用家己方式。但是你第二，你会感觉讲吼，确实确实，就是爸爸因这老一辈是对的。对，路的量也是了钱。对，我嘛是咧想这，有了钱啊了，不是改转啊。但是我讲，这爸爸袂歹呢，爸爸甘愿讲。虽然我看你做了无啥对，可能你做了定大去，但是我互你机会你做。真的呢，你先人大错，啥人无啊？先人拍过有时错，骹无大差啥人无，都是是安尼。其实我嘛放互伊做
做决定啦。 5、6档啊嘛。哦，讲起来做5、6档，啊，搁进前，伊伫我还袂放互伊迄阵就转来做2档。对。啊，等于6、7年啊，6、7年，家己绝对有家己的经验啊啦，经验甲方式啊。这有影，这有影，这有影。阮即马还搁加减有法度斗带孙，你即马就带带孙啦？那嘛拢无咧带，你无爱带。我要来去。游山玩水。恁两个捌一个呢？我要来去远的，叫我欢喜的，啊来去加减斗做。好啦，其实伊讲我要退休啊，结果当去远的。无啦，伊就去顺看看。哦。讲是讲退休啊，对啦啊。但是你卡原来是离袂开呢，原来是搭伫迄远的内面呢。逐工都爱去。真的呢。爱去看。我敢若会记你，迄阵我有甲阮囝讲一句话，我来远的甲你斗做，免工钱互我，哦，唯一一个条件，你袂用甲我赶转来，哦，爱我欢喜的。讲了小可有心酸。愈来愈酸，敢若迄个是结果的酸味。即摆换头家啊啦，即摆头家换迄少年头家咧换，对啊。我有足侪朋友啊，包括四周围拢有一寡厝内面老爸开公司的啦，或者讲咧做伊家己的事业的吼，啊叫因囝接，还佫唔肯接的，拍死就唔摕安尼啦。啊，拢无要转去做啊，用闪的你知影无？用闪的，你讲我今年我过年无时间无转来。啊，就是惊讲去接因爸爸的事业，这无简单。所以讲，你若讲愿意来接爸爸的这个百香果的这个餐园啦，吼，餐园啊，这个大把的餐园，这就是咱的少年人，咱爱来鼓励，对，感谢因啦，愿意安尼做，这是无简单。我是想讲，既然就来啊，你不就明仔载带阮来恁的迄个餐园看卖啊咧？一定爱啊！来看卖啊咧。啊，甲恁斗相共，对啦，出看卖好，爱甲我斗做哦。哦，当然咯，当然咯。哪知啊？我头拄甲你食几落地。哎呀，即站啊，我今日下晡安尼去看是落袂少哦。哦，百香果落伫网仔顶落明仔载。啊，就是即摆落落来就是爱 Q 啊嘛。明仔载去你就知影。真的吼。袂使用歹，就是伊落落来，咱才会使 Q，是毋是安尼？就是伊互伊自然熟，伊就会落落来。落落来，啊，恁拢是 Q 落落来安尼。对。哦。咱去甲采收。恁拢几点去啊？哦，若阮的话，啊无咱6点好无？6点收早无？6点啊？啊无安尼啦，8点啦，8点啦，好无？好8点。暗时8点，好，明仔载暗时8点。再去啦，再下8点去啦。哦，好啦，好啦，嘿啦，安尼我6点先来去遐等。OK，啊明仔载再来看卖。好，谢谢。好，谢谢。好高好食。我讲，这值得追者。真的。这我还未推完，那个推了。阿伦老师你好，你好。今仔伊是咱两个老师啊，对，伊咧甲阮教讲安怎对这个霸阳粿啊，不是霸阳粿啦，霸阳粿啦，霸阳粿啦。这是结果，那哦，即马拢还未熟呢吼。对，伊这弄青啊，伊这嘛是有熟的啦。我看卖。你来，咱入来看卖。伊这其实嘛是有熟的，嘛是有红的、粉红啊色的，有无？你甲看这都是拢较红的色的。哦，这好啊，这个好啊。啊，别个看，爸爸伫遐，爸爸你好，爸爸嘛咧顺。建大哥，你好。建大哥，你好。哇，你嘛足早起吼。今日算到远啊，有无？一寡迄有诶，伊诶百香果条诶有无？啊，咱就甲配好落安尼，啊，咱较方便咱采收啦。哦，先配好落。啊，你互伊配好集中啊。啊，要安怎扣？是为遮？为这芳安尼叫出来吗？无，伊咱两个集中，伊这网啊，伊会规沉落来有无？你爱赶地，伊沉落来进前，咱操1工啊2工，咱才甲采收掉。啊无，
有别人啊替你采收啦。你知影啥物无？查啦，山猪，山猪的来，山猪的啦。山猪变到遮来。对，阮有一年就是甲放陷阱，啊，真诶有去掠到一只，掠着。对。啊，迄只即马后尾还是咱就甲抬来食。伊诶大只差不多像咱诶狗仔安尼啦。食几工？哦，要安那算食几工？厝边头尾食的无？有啦，嘛是有分朋友啊。哟，我即摆是。大咱即摆是讲，是讲讲到山猪。毋是，我即摆开始关心山猪是安怎掠啦。你敢若对山猪较有兴趣？我较爱食即款的野味啦。你是毋是还未看到会山猪会弄的百香果，坐甲山猪有法度去弄网仔的情形对无？因为即区还无，啊，因为咱有分两边，即区算户外的，啊，我有一区迄较等带恁去看室内的，咱来内底办就对了。好，内底菜好，好无？但是我讲真正恁这边吼，要做是真无简单的，因为拢安尼箍落，对，无就是安尼，拢爱用安尼。啊。郑大哥，你来遮你嘛是安尼爱箍嘛咧？是安尼啊，共款啊。是哦，啊，这定又会去闪着哦。会哦。袂闪着啦，真忝真酸啦。真忝啊！你嘛会哦。会啊，因为咱即个网仔为什么伊的集中就是有悬含低？啊，你像你这边有无？咱若平常时你采收，咱是行这边，含惊这是毋是差足济对吧？惊这像啊甲像安尼腰杆要受伤去，对。啊，但是久来吼，咱嘛是真辛苦啦。系啦系啦，总讲一句嘛是足辛苦啦。你即马做第几档？我当来第7档。第7档啦吼，啊袂翘久啦吼。袂啦，这袂啦，因为你咧行路你安尼，你马步安尼吼，安尼安尼。真歹，真歹。安尼都像啥？有像星星啦。星星一同人生。咱即马紧诶，啊无较等下连面嘛要暗嘛。好。伊看明山猪拢来啊，有。采收即马才8点外，你你采收拢采收一工诶，量足济啦，量足济啦。来，快快咱行，来。哦，真正还得行路，这里。分一间拿互恁，分一间。来啦，赢新器具。对。OK 了。安尼咱对内底甲采收出来，啊，较等下。有一只山猪。哦，无啦。共性尔啦，嘿啦。较等下我甲恁讲，咱这有一个脸盆对无？这个脸盆毋是要摕来洗面的哦，嘛毋是要洗手的哦。这较等下有无？咱这有网啊，伊百香果是毋是拢伫网啊顶对无？对。咱你看我示范，又来，全部拢走来对无？哦。啊，一个浮起来。嘿，好耍呢，浮起了，摕咱的拿底，安尼 OK，嘿。聪明，伊安尼个非常之聪明啊！安尼单位敢会靠上？啊，所以咱袂使伤大下，你若落涂骹啦，伊就会较翻酸，爱受伤。对，我有听过，就是迄百香果，结果若是落地涂骹会酸去。对，气味都无共。安尼哦，你爱食酸的，你就尽量落地涂骹，不要尽量。你安尼规甲好地涂骹，我每一日你拢家己食呢。家己食落来，别出去。啊，咱这有无网啊？咱才小甲拗鸡，拗鸡了。我先加减啦，3点嘿。有一个动作就是安尼有无？火起来，快很准。 OK， 用火的。好，我知，安尼我了解。好。内底吼，你甲看，你落落来，这有青，这我那甲火起来安尼啦。对。啊，青咱另外甲等出来外口的涂骹。都不爱啊。对，因为青伊迄算咱袂食的。袂食是。对。啊，所以较等下咱若有迄青有无？咱青糊着伫脸盆，咱就摕，就甲等一个等涂骹。啊，譬如讲去粒，咱涂骹看起来水水的迄个，迄袂使哦。落伫涂骹就无法度食哦。对啊，伊迄落落会较酸啦。咱较等下采收网仔底就好。好，了解。好，安尼开始哦。嘿。哦，专业无？哦，敢若袂歹算哦，安尼我这边来。咱一人一块啦。对，一人一零安尼啦，好无？你甲看。哦，连面要真难呢。哇，看有紧无啊？你真正足紧的呢。哈，我做农的上伫遐呢。真的啊。
恁会讲先采收，然后再去拣，好的无好的安尼。较等下有无？伊这收钓吼，佫有一个动作，真特别的动作，恁绝对毋捌听过的啦。哎呦，你捌听过咱人暗时困爱较棉被对无？对啊。啊，百香果嘛爱呢。啊，百香果嘛爱夹棉照被。哎呀，我看那个吼，甲恁讲，带恁来去看讲吼，为什么百香果爱较棉被？安尼哦。嘿，好，安尼咱紧诶，咱安尼采收出来，咱就来去看讲吼，所谓百香果甲棉被的情形是安那？啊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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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，安尼来。水。为皮撩起迄个卖啊吼，皮撩起嘿，伊个就算有诶会较你看啊。哇，来，你真正，你要输过来看卖啊，你来看。真正你是不是？无做事真无彩。你应该务农。即人我你算偌济？免我你开300，免我你开500，我你开偌济？我你开1500。安尼讲较贵呢？真是你讲唔对，讲唔对吗？哦，这袂使。嘿。OK 哦，是不是？水啦，这水，水，是不是？海哥，对无？这粒头拄仔落伫涂骹，要互你食的。要钱？因为酸啊。无可能啦。伊落落袂水酸，袂水酸啦，落长的啦。伊落落去差不多要经过1工至2工。哦。伊的果肉就会分离。哦。啊，所以有的人伊百香果，伊去市场里买，伊毋是看外观就算啦，伊看呢？有无？有声无？切者呢？有声就袂使啊。对，有声，因为伊就是要防止去摕到果肉含果壳分离的，迄种就是较酸。对。啊，像这种无分离的有无？伊就是伫网仔顶的，网仔顶采收的。原来是安尼哦。来遮会当现食呢，因为咱一般伫外口掠鱼啊，咪拢食现捞啊。啊，咱头拄仔迄个动作是现捞啊，迄种感觉。你无食这个现场，现好起来迄个呢？对啊，现好起来，咱现白，现白，现白。安尼，好，有够甜的啦！我甲恁讲哦，有甜，这是咱今日辛苦采收的。正常，你即马食的甜度含芳度，啊，佫毋是上好的。水。较等下佫经过一个步骤，差不多3工后，咱佫来食这个百香果，伊的味含甜度佫无共啊。哦，我好食。哦，你安尼佫会使倒体乳呢？当然咯，我伫迄个去啉骨头部呢。我有伫迄个病院内面做技工，你毋知啊？过来，嘿，这佫有一个步骤，嘿，就是看棉被。看棉被。即马就要看棉被，你头拄仔甲我讲的嘛。对。啊，就先累才会使看，敢唔是呢？啊对吼。对啊。对哦。啊，即马看啊，切片啊半。啊，先搬再看。先搬。看咩？人唔都先倒的，慢些看被啊。无这种代志。我来看不见你要倒对。今日礼拜好日子。安尼哦。什么先倒的才看的？好啦，我来。OK 的啦，行。来，甲他 OK 的哦，快去哦。好。好来，来，这来哦，这好来。好，来，好来。是不是一定要有这种声音才感觉有在做代志？啊来，这是一个屈势，你啥意思？ OK，安尼就无做。袂使，啊袂哦，啊袂结束哦。要袂吗？来开始，看棉被，看棉被啊！来看没有？来。啊，我知影，这是要安怎你知道？哈，这是要熟成，是不是？对，是咪？对。 咱安尼棉被甲砍的有无？甲咱拢爱甲砍毛吧。哦。啊，砍毛吧是毋是伊迄个温度会较悬？就较悬。对。啊，伊百香果伊会搁较熟。迄芳气搁会出来。对。即摆就放互伊熟就对啊，就是爱砍的才。安尼超砍超几工？啊，砍超2工。砍2工。2工哦。看寒天还是热天？嘿。你若寒天，咱有当时啊会加砍1工。嘿。啊，热天温度悬嘛，咱会减砍1工啊，无要紧。 啊，若伤熟就袂用呢。对，好，咱安尼总甲砍毛较麻的安尼。砍较麻的啦。啊，迄个涂骹尽量袂使互伊有缝隙哦。咪，较过，这个夹爱甲夹的无？免，无紧，夹吧。免。免。嘿，你甲看安尼伊的温度度会
暗时啊，又经过2暗有无？吼，你搁甲拍开，搁食，搁看伊迄个色泽，本来粉粉的有无？伊就变足红，变较红。啊，加上伊迄个果实食起来口感，如果比咱住伫园底现捞现食的更好。所以讲有诶吼，袂使现老啊食，有诶都要先熟成，熟成台语怎讲？好，更好食，更好食。就一个字好食就好。食就爱更好食。对呢，毋是熟成呢，熟成哦，是咩呢？照字翻就感觉怪怪。怪怪。熟成，熟成台语怎么讲？啊，都后色安尼尔。后色，好熟啦，后色，后色啦，后色啦，啊，那后色是啊，后壁迄个阿色。哦，后色甲后色无共啦。好啦，哇，安尼咱拢较好啊，水。安尼今日还袂结束哦，还袂结束，还袂结束。咱来到玻璃啊嘛，对无？我带你来去咱玻璃绝对要去的一个所在。安尼好，行。来食一间足出名的切拉面啦！来，不是，无啦，什么切拉面？你食过素面啊？你怎么过食切拉面？不是啊，你真正就爱食面的呢？要求平安，还是要求事业顺遂的？哦，吼，我知影。地保庙，行。听讲这地保庙呢，伫咧1948年的时阵都已经起好啊，守护地方啊60几栋，是咱埔里上界重要的一个信仰的中心。吼，你甲看，今仔日真正是人山人海哦 ，People Mountain and People Sea， 是安尼啦。拢安，这个真正是足久以前听过这首，这啊说清调一档。清调啊，嘿啦。哦，这间是地保庙。无唔对，对无？朋友若来到玻璃的有无？真少唔知影有这间庙。是吼。对。我会记讲，这间地保庙叫做保护宫。无唔对，是安尼保护宫嘛。迄个泸州嘛有一间。哦。因为你若讲做营造的啦，也是咧做迄个建筑的啦，也是咧做迄个土水的啦，对，拢会来拜地保。哦。道经的。哦，你今日。嘿啊，安尼袂算敢若注意共款有无？小弟本人伫咧遮甲各位解说者，这一厝咱的这社区会当改建，是啊，感谢咱的地保的灵社。对，天顶天公地府故宫啦，嘿啊，安尼行咱较等的有无？咱嘛真久毋捌看过这张画片啊，对无？这张画片，行，我带你来拜者，吼，啊，签小抽者，看会当做一下地，迄个拄更袂啦，道经啦，求平安，平安。谢谢。无盐水的，先来嘿。我讲，你庙的边仔猪粿是上好吃的，真的，我袂甲你骗。这是什么原因？伫咧庙的边仔就绝对好食咧。我唔知。无你讲这话，你有信口开河。大肠包烟肠，这款的嘛是上好吃。嘛上好食菜了。不是大肠包烟肠，是大肠包小肠。啊，大肠包小肠。我食看。真嫩啊吼。麻辣真正就辣的。哦。赞，讲遐咩啦？你以后若搁掠着山猪，你直接挂回来才卖。山猪会贵吗？你看那个山猪肉烟肠。对的嘞，山猪肉烟肠，山猪肉烟肠。看到偶像。伊讲看到偶像，咱甲问者，伊叫啥名？应该伊知啊，伊叫周大伦啊。周大伦哦。啊，我叫啥名？直接讲上海，你是不是乌康互介绍？真可能。好。这大哥靠咧看电视啊。因兜电视较好，安尼烟肠吃一支，山猪吧。来3支100来，不算。谢谢老板。好。好，感恩。对。感恩喽，感恩，谢谢。你看这涂骹有遮侪这个咧放炮啊，这代表讲拢是来遮挂香的嘛吼。
啊来遮参拜，算信徒来遮参拜，对对对，嘞。啊，还有其他庙的迄个神尊位时阵嘛会来，啊，伫咧遮拢会先放假。对，因若算若回乡好要出来，回乡啦，回乡啦，这就是欢迎嘛。对啦。哎，来遮参拜，足水的嘿。你好，你好。嘿，你好，你好。这间庙足旺的咧，嘿，香火足旺的，真旺。因为咧头前人伤多，无咱遮生理经济，好，生理经济。啊，我这目镜拿来，你唔免，因为你看这是墨镜，对啊，墨镜啦，爱先摕落来，对吧吼？哦，规个心灵拢感觉规平静落来。平静啦。哎呀，尤其随着这个叫做暮鼓晨钟的声音，有无？哎，所以讲咱联名是不是应该？台哥，您讲的话麻烦哈，我们也有进香团了。有。哦，拍摄。哦，我查掉了，进香团。哦，拍摄。啊，你是？我们保护宫的那个经理。哦，经理，哇！哦，哎，进香团拢爱为家来去参拜对。从九龙祠过来。哦，对，安尼哦。我就讲你主委，你无爱相信，你看恁两个人工作人员拢穿共款那些最前线的，有默契。安尼哦，我主委呢？你主委啊？哎，无咱经理比较大呢。好。安尼咱，比如讲你要接要安怎顺安怎拜，你有法度的，咱甲咱指点两下。会使，你安怎拜？阮较不晓拜安尼。现在就是政府提倡环保嘛，香香啦。你如果在手拜一拜可以，心诚则灵，不一定要点香。我点香啦，对，我们是尽量鼓励不要点香，不要烧。环保啦。安尼哦，咱一个路去礼敬一下。好，礼敬一下，看卖。哎，啊无人过来。人过来哦，今日足旺的呢吼。太阳神君啦。哎，太阳神君。拜。礼敬就会使。好。啊，即摆咱来。对。武吉老祖。武吉老祖乾元殿。乾元殿。地母迄是坤元殿。这个乾元殿。啊，这乾坤嘛。乾坤呐。最里面那个是无极老祖。哦。啊，在前面那个就是盘古大帝。盘古大帝。在前面是玉皇大帝。玉皇大帝个头前。这我好奇就讲这三尊就是讲。因为玉皇大帝，敢若咱印象当中已经是上悬的对神尊啦。嘿对。安尼，搁有一个武吉老祖。嘿，武吉老祖搁较大。嘿，过来再搁迄盘古，过来再玉皇。还有，你唔知捌听过无？玉皇大帝是轮流做的。哦，轮流做，敢若选举安尼是唔？对。选调都做啊。就是敢若总统安尼啦。去年前年呐哈，就是换那个关圣帝君。关圣帝君哦，关圣帝君。我捌听过这种讲法。大帝不是固定人。哦，是固定的就对了。啊，武吉老祖就是固定的。环保大帝嘛是固定。固定。哦，安尼哦。那这边刚好就可以看到普里的全景。规个景都水啊。来个那边就刚好是普里的全景。
这算讲真水呢，这吼。哎呦，就是对，这个字我根本就看无嘛，这第二个字，无公啊，这边，咱搁看这边。哎呦，更兴啦，更兴啊，更兴抓了啦，抓了啦。我问恁好啊啦，你知影咱用的抓用什么做？茶包嘛，对，球啊，球皮啦。我刚才听讲，搁有用啥？你知影咱中昼这卡白笋壳，哦，咖啡笋壳，啊，搁有百香果竹笋壳，竹笋壳有。对，有原料我嘛足好记的呢。啊，无咱入来看卖。对，我想问一下哦，为什么来到玻璃你爱找咱来去抓了？是不是因为你的名？唔是，你叫什么名？你本名是不是叫蔡伦？对，蔡伦造纸。哎呦，所以我看我才表演做抓咯。做，表演。原来是安尼哦。应该是安尼。哦，你真厉害呢。哦。欢迎，欢迎来到光兴抓寮。那我今天要来介绍恁迄传统做抓的方法。哦，非常好。抓，这是头家娘。第三代。第三代妹的是呢。哇，就是对阿公开做。阿公、爸爸，啊，即摆女儿。即摆做出来人较少啊。较少啊，足少。足少。啊，你个南投来讲呢？传五间。全台湾。全台湾存5间了。啊，恁是南投，干恁这间？五间呢？拢伫南投。哦，拢伫南投。哎呦。哦，好所在啦。哈，是。啊，这纸是去做写的纸吗？写书法用的。哦，宣纸。画用。哦。安尼，即摆是你要用这要教阮安怎做纸吗？阮要来内底看。内底看。师傅安怎做纸？哦，来，来看师傅做纸。蔡伦嘛，这边吗？这。这是做纸的吗？这是做纸的。草纸区，你无讲这做纸，我叫是讲这是咧卖地吧？我来是去做纸。你们这参像黄昏市场的呢？有吗？有成吗？师傅伫遐咧做纸啦。哦，你讲有成啦？啊，有成啊，搁有成，搁成一项豆腐啦。咱卖豆腐，你讲白，这是豆腐的嘛？有。一桶安尼啊。叫抓豆腐。叫抓豆腐哦。哦，这我唔知影呢，叫抓豆腐。叫抓豆腐。OK， 来。厂长你好，你好。啊，甲你交叉者，歹势。强调你以前做这做几啊年啊？我做35、36年啊。哦。为什么要叫做草纸区？因为咱一般草这个字是敢若发写有无？咱写字叫草纸，草是一个动作，啊是。是若要讲吼，这叫做台纸。你台纸，你台就对啦。哦，安尼就是这个水。迄个水就是迄生意的迄个水嘛，内底有迄个纤维迄个水吗？水内底有水有原料，嘿，啊，还有迄个咱迄个美国土豆的筋。美国土豆是啥？筋哦，食迄个土豆筋啊。浸水，哦，迄个白黏黏。哦，安尼哦，啊那即摆若是讲算学生囡仔要来学这，啊会使体验安尼袂使？体验是做细张。是细张的嘛是有啦。有。哦。对下晡开始算起安尼哦。这真好啦。哎呦，学生囡仔讲知影讲，这纸是安怎来，要安怎做，啊，即摆要做这个纸，这手工的纸吼较少啊。是毋是安尼？哦。还佫来佫一个动作呢。哟，佫动作吗？这边吗？咱这纸，还佫一张来甲烘落单。哦。哦。哇！啊，一张夹起来。迄个房仔是烧的啦。迄内底有迄个蒸汽。哦。伊内底有蒸汽，啊蒸汽的时阵，你就要甲背。哎。这叫做背纸。啊，内底的空气要甲背出来，安尼。千五倍。啊，互迄纸去搭伫迄个铁板。我讲，这吼真学问。这你看起来敢足简单，无简单哦，足困难的。哦，你看，这有够厉害，这有够厉害。
那有先补的感觉吼。一开始这先补，我那有水分的款哦，这个先要真济，佮我那真济吼，所以一个无细力就破去。咱这做出来老师足厉害。是啊，真正有影。你一看就知影讲，伊润饼皮嘛是吼用啊足好的。这有影。对无？哦，敢若足厉害安尼。哟。我这比润饼皮较歹做。我歹做伊大张嘛。对，啊，咱过来迄边。那边家己恁要敢是要家己做看卖啊？做看卖啊！来来来。哦，敢有这个英雄，来，会当家做。那我做看卖啊！哦，做看卖嘅。做看卖啊！来。这个原料就是像头仔落啊像皮，也是叫做布筋啊。嘿。迄个煮好了后，爱来只加5千。哦，甲用人捡5千。啊，你若无讲哦，老师你无讲，我叫是讲迄是孙花对无？竟然是做纸的，你甲看。哦。做纸的原料。好了后吼，咱来甲弄落这个拍上机。拍上机。拍上机才会。啊，咱一直循环。循环。哦，啊，伊个纸伊像咧吼，你啊要规条的像皮咧，啊，但是咱爱甲拍到一支的枪。啊，这就损失啊！这摸起来就敢若，就想要吃一喙啊！啱诶，真的啊！你无看卖就讲，咱下炸一锅蛋甲落看卖，好不？啊，落看卖看。你讲这肉拍成只哦。这唔免肉啊，这全有咧油在食。啊，真的吗？真的是在吃。真的是哎。无你若真正要食，晒拢当餐。我规拢了起来。啊，但是这就是用啲机械甲拍上机甲拍后一支。这个做台啊吼，台啊，这个台啊，哦，啊，咱甲放大这个轻的面顶，轻啊面顶，放好平，啊，再个挂砍起来，这个甲掰开，哦，啊，安尼，前后左右来摇，啊，这无够高，咱就搁较一解。哦。啊，有够高啊，无够高是安怎决定的？用目睭看，目睭看，哎，啊，甲看你摕起来迄个重量。哦。啊，这厝呢水爱甲破掉。太收波是毋是就尽量伊会破去？对。好，安尼，这就一张纸伫这个面顶。哦，较高呢，较高。哎，真正厉害呢。来哦，来哦，伊即摆来咧转过来哦。啊，咱看清楚哦。咱这吼。爱先破水破，先破一下水的。为什么要破水？因为爱有一定做纸一定要有水嘛，啊，这爱干淡。哦，这两个条啦。这个纸才会使甲这黏做伙。哦。安尼吼，了解。啊，我这摆摕起来吼。嘿。用安尼哦，用这手哦，嘿。倒手。摕咧。倒手。夹起来。哦。位头甲顶。位头甲顶，位头甲顶哦，位头甲顶。啊，这放起哩。对，有准哦。这厉害呢，90度吼，这足幼稚的呢，动作爱真温柔啊咧吼。哇！为什么啊？好啦，准备开始啊！好啊，迄个专位甲掰开。好，掰开。好啊，较水。大镜头啊，爱注意，大镜头啊。你袂使滚头，迄大镜头啊，爱安尼个。安尼就对啊，破去啊，破去啊，倒位破去，倒位破去，是啊。安尼就是算破，安尼就失败啊，安尼就破，安尼无好。啊，个进来啊，安尼就破。所以我头先甲你讲，迄个较水，迄个最重要，嘿，迄个角度。我你加成一个。哦。哎呦，这好。不是啊，咱就算讲看三个，那我咱嘛家己会破。你讲这什么意思？因为这是手。我听到呀，对无？咱头一个伊失败。是。即摆就要换第二个啊！换我哦，好来，迄个你卡的角度，卡的角度，嘿，愈角度愈大愈好。哦，安尼哦，嘿，你莫啊处角度愈大愈好。好，了解。会紧张无？袂，来准备哦。毋是，安尼头前卡。哦，安尼哦。哎，对。用好免啦。免哇，较来者较哇，啊你卡床莫遐翘。哎，好，卡落，卡起来。哦，啊，再搁转来，再搁卡，啊，即摆这吼，这无够水，啊，这较悬的，安尼搁卡落去，搁卡落去。哦，好。有啊，无够。
手摇就好啊，你尻川你尻川嘛对水拢流滴，尻川直接摇啥？嘿，水嘞，尻川爱摇啊，尻川爱摇。摇拄则老师你无摇啊，你甲手摇，有吗？你无注意看，我拢无看到。我看你尻川摇。哦，嘿，好。讲咩啥？安尼有破无？阿未，小可破咧。小可破，小可破。看有啥有？你安尼看出来啊？食。对，我看卖啊。倒位？你甲我拍开，食较薄有啊。诶。哇！切，敢讲？我头拄已经有靠腰啊哦，啊，毋是已经有靠我的腰啊哦。老师拄则哦，迄摇的时阵差五六届啦，五六届，差五六届。但是这安尼嘛是算一张纸，安尼嘛是 OK 啦吼。这张有算吗？嘛是算纸。有贵吗？有破无？差不多60分安尼会使无？但是这张会当摕出去卖吗？卖是家己用啦，莫讲卖啦。莫讲卖啊。嘿啦，家己用。我已经及格啊。伊及格啊，就对。我已经及格啊。啊，个动作咧，只个看落去。对对。啊，你甲扭起来，不是，你手定像我咧。安尼。对，啊，一个去接咧。安尼。啊，无紧你顺嘿，安尼就好。啊，过头，讲过头。嘿，来。哎呦！安尼90度慢慢啊看落去。哦。来，啊，这个拗过。这厉害。慢慢啊，轻轻啊掀。安尼。哇！对的啊！哎，小可交转来啊！去交倒转来。敢有法度丢？歹哦。所以我本来60分啊。啊，扣10分。即马剩50。无过。无过会无过，做怎拢袂过。所以叫我莫讲去煎啊，去用手去甲。你爱摇较悬，你甲吊倒转来有无？啊，伊就变安尼啊。啊，像这种碰爬。迄无要紧，迄咱等下甲地先就无。来，我试看卖。好，来。第一个较无要紧，第一个较济水就无要紧。卡起来，好，摇起来。哦，来。摇落。哦，有呢。哦。一届就。重点第2届啦。重点第2届哦，会挂袂挂？嘿，看第2届就对啊。我这当阵啊，这水先我先。你其实莫叫打去，我叫打去，但是已经打去啊。已经打去啊吗？啊对，安尼较悬的，插落去。哦，安尼，好，较水无？哦，有呢。哦，对。啊，你敢若前后无左右吼。要搁一届无？搁一届。等下，哦，哎呦，啥物啊？搁破去啊？好，摇落。啊，水甲破掉啊，好啊。好啊。水哦。哦，会厉害呢。差不多啊。哦，差不多，好，真高啊，真高。啊，这嘛无破嘛吼。无破。有啦，小破啦。这破吗？啊，你跟我同款啦。这嘛破吗？哎。吼，我规身躯干咧。但是无紧啦，遐会使甲拆掉啦。对，会使拆掉啦。哎，来，啊，伊甲交啦，吼。啊，这就是咱用倒手。摇起来，啊，迄个落去闪起来，哎，位头壳垫过，对，过头，哎，我来水哦，真哦，哦，唔是安尼，唔是，这绑，你这个绑掉，这绑掉，哎，有，这慢慢看，好，啊，甲缩缩的，轻轻啊就好吼。转个掀起，慢慢来。哦，水哦，比我还搁水呢。这张就较平，较无去贵有无？好，哇，这唔免搁锁啦。唔免啊，即摆你我锁了就破去啊。这张请问有60分无？会使算到要70分。哦，哟，老师，我讲，你唔通因为是我，你就安尼，吼。无我讲话真实在。实在吗？实在啦。哦。果然我那厉害。老师讲我头一届用这会当70分，但是你看较济人做。安尼哦，安尼才有扣几分？哎，嘛甲扣10分啦，好无？袂啦，嘛是安尼讲嘅啦，我那是有及格啦，有过关啦，有啦，有过哦。啊，伊的水箱有加分无？有啦，嘛就是咧带阮来
甲妈妈见车面对吧？哦。哦，台哥大伦，哇，欢迎欢迎。哇，这个所在足水的呢。我拄在下骹咧看的时阵啊，我看到我下骹，哇，迄工厂遮尔啊水，啊真侪人来遮体验，真好呢，好无？这二楼是咧做啥物？咱吼，这是100种植物纤维，咱这讲循环经济，甲无爱的农作物的废弃物，咱甲回收做有用的物件，再利用啊，再利用。这咱吼行这算真早啦，这黄先生是，阮是民国100年，都98年的时，都政府都咧讲啊，庆祝中华民国100年嘛。咱希望讲，咱嘛有一个话题，也是有一个意义专业吼。所以阮就改提案讲，阮要做100种。农作物废弃物呢，因为咱无你像足侪较必损的，有甘蔗粕有无？有金蕉叶，有甘。所以讲，恁都拢规个收的来遮做错就对啊。后壁这有足济呢。这有足济哦，吼。你有试过迄个四季果无？四季果就是迄个百香果。皮会使嘞。皮。毋过肉袂使。肉袂使啦，肉收酸啦。但是。纸做起来收酸。唔对你啊。会使啉的纸吼，你会使下一寡百香果汁，会真好食哦。哟。这就菊花做的。菊花做的啊。菊花做的。系对。因为咱迄年吼，本来有上个重要就是小花曼泽兰。我会使安尼会使摕起看卖吗？会啊，会使啊。这就是公开，互人大家摕来体验来看。小花曼泽兰是咱绿色森林嘛，大杀手。所以呢，迄当咱有一寡文创工作者，伊伫甲我建议讲，即款的物件应该摕来做纸，爱甲消灭，伊嘛有糖啊吼。咱会当甲伊运用，莫讲就安尼去烧掉。毋是我意思上，譬如讲你做起来这纸有无？色较浅，写字毋是较看有，这就已经。二手啊，那边有了迄个，这作用途是啥物？较灰呢。咱的生活是一种意象啦，吼，甲一个文创。你要像这我来做，书签，做盒子，吼，也是讲我一个纪念物，咱这个印刷嘛就发达，版画印刷啦、素色印刷啦，是烫金，伊拢会当标签。所以有另外一种味道。你艺术创作用烫金的，安尼去甲表现，它也是一个很好的文创产品。我看到一个这，这真正厉害！我拄入来就看到这鞭炮纸是啥物意思？这吼，咱鞭炮毋着放足济嘛，伊的花吼，咱拢无用嘛，所以迄当咱有一个甘露文创都毕业了吼，伊两个少年囡仔来讲，拜托因有足济迄鞭炮花是毋是？鞭炮会使阮甲做纸无？安尼哦。所以迄是足对阮文创嘛是一个足大的启发。这想袂到呢。伊就呢做红包袋。这北港中天宫的呢。做红包袋、祈福袋，拢算是。这水。你讲有当时人会讲，伊放迄炮啊吼，迄回收要安怎？要安怎不收安怎？都甲咱批评。结果你也看，庙会了，咱轻的，甲咧做纸，做个祈福的纸，你讲吼。我迄一边收起来量足济吼，因为遐几乎就讲有人咧放炮啊。真感谢呢吼，若买这等于佫求平安。对。伊佫想到一个梗讲叫。报平安，对，报平安，报平安啦，真好想呢。对啊。咱有真好食的纸吼，什么意思？有你看哦。毋做这就是我用柳丁的，阮拄则讲到柳丁嘛吼。甲咱玻璃有足迄刺葱有无？刺葱。佮红萝卜是一个足营养的，佮足普遍的食材。你这是纸？这吼，就安尼共款台纸，安尼甲台出来。拢流程拢共款，但是这有 ISO 认证的工坊啦，毋是一工定啦。这是真正会当食的。真正会使食哦。这我来会当写字。这吼，你也要甲写，爱用豆油膏。豆油膏。系啊。算白白会吃的物件，落去写就对啦。写。食了就烧烘一下，就落去食，真好食哦。我知影。用迄啦，巴沙米可酱袂歹啦，醋膏。醋膏袂歹。你若用迄个豆油膏哦，豆去写了一行，伤咸啦。无就你在旅游记无。你用迄个枫糖。哦。对无？安尼个伤甜呢，是咪啦？没啦。没吗？那食肉食一寡甜那要紧。哦，你是艺人哦，高雅人。不，就爱食糖呢。瓦片，来，食看卖。这是配茶啦吼。这个茶嘛是纸做的。对。
咱的纸吼，这就是咱是用姜，无，咱用姜甲紫苏两个来做的。吼，啊，咱会用姜甲迄，就是讲，因为迄当时是台科大的囡仔吼，因兜中药店嘛，啊，伊希望纸会当那阵像咱的泡茶安尼，甲伊做茶饮。啊，所以阮这是用即今仔日要啉的是用姜啊甲紫苏来做。哦，这食个气场比较香的呢，有气场的，气场比较香。哪食我哪感觉？有一个我别讲的味则袂歹食呢。但是我的下巴我下海遮有无？敢若羊，有咧食草的感觉。因为我是咧想讲有一张纸，因为伊的口感是毋是有在食纸的感觉？咱细汉的时阵拢偷偷食过纸对无？你一定有，你莫骗。我是捌食过纸，我捌食过皮话。会啦。来，我们请问，哎，那两个杯子要三。冰的。冰的，少年人啉冰的啦。好，你老大人啉这。好，谢谢。哎，有一个有重哦，有杠杠有盐呢，有姜的味，哈。这是有姜对无？有姜啊，甲紫苏。这吼啉这啊，佮食这个饼，做这个饼吼，有一款我讲袂出的一款香味啊。会当对。今早会转来。哎，转来，来，闭起哦，来，这真的哦，你家大生两张这你的啦。哦，是袂歹，真的破气呢，真的，来，咱摕哦。这我的，哎，你的水呢？你是上关分的呢。但是，你说他的哦，你要讲清楚哦。伊的纸是我3倍高。啊！你为什么要做纸帮？别人就做一张纸，无办法。你为什么做就这高？这看我装分装包装的箱啊，搞多小啊，有像呢。你先吼，会使写字。这个写字。啊，我这会使做版画。版画啦。啊，迄个纸爱较长。伊就爱搞。哎，好啊，你就唔捌你是咧版画啦，最厉害的呢。啊，伊的咧，我就免看啦。真水啦，啊，这总无用，嘛会使画图，嘛会使写字。哦，安尼个如何？我这么多功能啊，多功能你哪？这吼，你做这会当写字，吼，会当做版画，啊，嘛当摕来切卡。我怎样讲呢？你什么物件？你到路尾拢用卡床去画，我真正是。但是你这张吼，要互我切卡床，我阁无爱咧。伤高，伤顶啊，伤顶啊。我俩总讲我会晓啦，你晓袂？你嘛袂晓，暗都真高。袂当无菜这物件。咱今日洗身躯竟然这内面是结果。说的是。哎。在日本你知影哦，有一款叫做フルーツお風呂。フルーツ就是会当浸温泉的时阵，放水果在内底。一般是拢是放冷果较济。冷果较济。咱今日是结果。是结果。哦，这是日本人嘛捌泡过这种洗哦，身躯安尼。有够香的啦。来，我已经分袂清楚到底是这个咧芳，还是这边仔的这个鸡子园内面的芳啊。哦，规个拢香公公安尼，真好。是啊，哇塞呐！你捌食过熟的石鸡果吗？因为即摆是用煮的，咱用烧水了，甲浸过了，我真正毋捌食过烧的石果。烧来食看卖。真正假啦？够我多。来，你讲。我那足甜的，真的，这种享受吼。我真前去过我嘛毋捌有过这种哪洗身躯哪食是结果。还有这个吼，这个算讲食袂完的是结果。烧的是结果，你捌食？就是这烧的。每一摆洗身躯的时阵，是毋是咱
啊，咱今日纸乃无下落来，啊，纸乃无下落来。免啦，你认为这是葫芦汁欧葫芦嘛？哦，葫芦汁的啊，对啊，真正好食呢。嗯，哦，所以南投这个好所在，你真正决定来呢，袂说敢若行恁兜灶骹共款。做定来啊，搁有咱去迄个我出来食素之时有无？哦对，拄着迄三个少年啊，迄三个少年啊做音乐的，种在地乐团啊，咱都爱甲支持。哦，啊搁有一个啊，你迄条显信会当甲伊合作啊？你嘛会少呢？爱有信心啦，OK 啦，免啦，别人就已经在做因家己的音乐啊，嘿，免啥物物件拢搞我怪，一定爱跟到边啦。伊迄条歌叫啥？有缘做伙啦，有缘做伙，你就叫嘿，大家有缘做伙，很心哦，很心什么小家？泰哥，龙哥，我唔知恁一只金烧对啊，哦，我嘛足想要来的。真的哦，来，趁下两骹呢，歹势。好，来，安尼先食。即个足感谢你的。袂啦。啊，你讲带阮去个地母庙遐拜拜，对，迄是绝对爱去的。真点啦。哦，啊，你会讲你也住南投，上好是你一个礼拜，毋是一个礼拜，一个月啦，一个月去一届。好啊。不比你讲你遮的这个四个月迄个果子园吼。安尼调甲累累，嘿，调甲累累，啊，山猪拢一直来，无啦，无啦，山去走去恁兜灶骹，啊，倒喺迄面，倒喺灶骹边啊，讲来，当时要烧，喂，后只好代志，后只好代志。而且哦，我感觉讲恁遮底也无简单，是讲恁拢转来甲恁爸爸安尼斗相共，斗用安尼斗用。因为阮遮拍日头啦，做这农务的代志忝啦。对啊，今日安尼规工，互恁压规工安尼，种规工安尼。没啦，恁你即马讲袂对无？来，你多只压3工看卖。哦，3工哟，3工你都挡袂掉啊啦。明仔载要载阮查某囝去补习，无法度啊，对无？系啊，我念面就要载阮。你念面安怎？我载阮。恁囝即摆咧美国。载阮隔壁王妈妈去看。为什么袂隔壁王妈妈？为什么是隔壁王妈妈？兄哥兄嫂啦。哦，听起来无拄好，这样无白听。好，恁继续浸嘿，恁继续浸。啊，你去倒？我先来底无用一个。哦。啊，你行念啦，你若有用，才过来遮行一只山猪上过安尼好。山猪哦，下拢半暝较出现啦。好啦，我尽量啦，好不好？好，恁先浸，恁先浸。然后看到你插一盘山猪肉上来。你说，我感觉伊足配合的呢。你讲啥伊拢好。我感觉伊吼。准备要出道，去互这个世界高远南国的艺术，有了迄种感觉应该是出道做艺，而且引导。对啊。咱今日来个遮吼。早起时啊，咱就带3个可爱的小朋友来去上课安尼啊。这我内行的啦，我即摆我就一个爸爸，我逐工拢在带阮囡仔去上课呢。哪有啥物困难？即摆在幼稚园啊，你知影？在幼稚园啊，幼稚园啊，来。搞早。行。弟弟妹妹，我们要上课哦，来去上课哦。来，小朋友出来妹妹，哦，来，谢谢，说 hello 早安。哦，谁要给我签？谁要给我签？阿伦已经去给几对啊，他今天一大早就先去果园了。哦，行。谁要给我签？来，小朋友，谢谢。来，君很棒哦。你们3个都同一间学校吗？哎，哦，好。老师是跟我不同间。一样的学校，不同教室。对，不同教室。啊，伊即摆我那是大班。对，大班、中班、幼班。你幼班呐？对。哦，你做有力的哦，我看没有。走啦。我说。你要给谁？阿公你真有力。 OK 吧？行，来，走 ，Go。我做久无安尼看囡仔，我做久啊。差不多已经有60几年啦。喂，差不多有20几年啊。20几年啊。你怎看阮囝安尼啊？
这平常都谁开啊？你有哦，先生对。这个车保持得很好呢。随礼哦，随礼哦。来，小溪，来。来，我们今天要出去玩哦，大家要出去去走哦。要吗？要出去佚佗，好不好？要去玩还是去上学？玩啊！啊，要来去佚佗好，安尼咱今来去动物，信口开河。出发喽！哦，来。哇，出发车。小朋友，你们平常都有没有走路去上学过？没有，没有啊。都是爸爸赶紧载的对啦。对呀，但是因为今天爸爸早上工作比较忙一点，有。那时候还在烦恼说啊，我这样。没，阮弟的免惊。对，谢谢感谢，太惊喜。哎，爸爸今天早上去龟仔园吗？对，是。真的不辛苦哎。这个我刚到你们家那么早，阿嬷已经回来了。对，他大概可能5点就出门了。哇！阿公阿嬷就比较早。哎，恁家其实风景拢足水的呢，这样足像欧洲的呢，真的足像迄个瑞士嘛，不是，较像去法国南部遐哦，葡萄园，哎，葡萄园，结果咱是迄个世界国，对吧？无像啦。其实妈妈也是对于你，好像对这个地方也不会觉得嫁过来会觉得不熟悉，不会啊，因为我们家也是务农的。哦，而且你是铜锣人嘛？对，是。哦，铜锣那边也很漂亮，客家大院呢。客家对，前面这边右转。太平国小，太平国小。哇，你陪我不？哦，当然咯。等就再一次，你讲再一次。这边坡丢来。你说校长早安，在上面呢，校长早安。你知影？你安尼你唔就真搞？哦，一刚刚拢在坡，对吧？啊，来唱歌啊！啊！你好，老师好。你好。拜拜，拜拜，上課哦，拜拜，讀書讀冊哦。拜拜，good day。這間百香果班。百香果班呢？因兜咧種是結果，伊讀冊嘛都是結果。啊，已經是百香 QQ 班啦。哎，因遮全部攏是百香果的呢。啊，兩邊迄邊可能是加倍筍班啦。啊，若是開始種咖啡就咖啡班。係啦。哦。啊，若是種榴蓮就榴蓮班。是。無唔對。先生，感恩啊！任務完成啦！恁3個後生啊，查某囝已經在咱的手頭啊。唔是啊，唔是送去學校啊，送去學校。我真的做啊，攏袂記你轉去厝的再囡仔，感謝，謝謝。哦啊，大包小包安尼，謝謝。真讚呢。哦，我今日有準備特別的禮物要送恁，因為恁這兩天啊安尼。誒，萬不可，你哪呢？阮大後禮拜佫要來呢。無緊。我講遐濟話，我唔就是咧等這，你是咧。哦，對啦，這重點來啊！你啥物一下講話要甲這樣當？對啦，好嘞啦。對啦。你準備啥？有準備這百香果。你這個表情，是唔是呢？這位大人，真正好意思。好親像你咧。哎呦，咱都要甲推廣啊，敢唔是？敢唔免？是愛推廣，對不？確實愛。啊，這是什麼？這是嘛是百香果的附加產品。這叫啥？伊咧蒟蒻啊，百香果誒果醬。哦，這空了去啦，空了去。咱雖然是種蔬果果，但是唔是講單獨一項。是。啊，阮就是去開發商品啊。對，無唔對。啊，恁另轉若閣來南投，我話帶恁去別個所在佚佗。好，安尼咱就驚後日好啊，後日。我講，山豬若拍著樹，你甲我通知一下。好，
我随拼来。无问题。对无？食只山猪肉的。哎，那明仔载就掠着，你后日就来。唔免，我即摆直接便当。OK 啦，好啦，谢谢啦，谢谢啊，谢谢啊，你顺谢谢啦，我跟后边，来，我这跟后边，谢谢。哎，啊来台北找咱佚佗吼，冇问题，冇问题。好，唔通袂记你再来小吹。好，跟大上，ありがとう，谢谢，拜拜，多谢，拜拜。谢谢。